别人看桥，我看瀑布。这波桥旅融合赢麻了，桥下动物更是坦言，这场雨下了50年。没错，你眼前看到的这一幕，便是我国新晋世界第一高桥花江峡谷大桥的水幕瀑布。起因是在承建桥头隧道时，意外打通了一股盐溶水，工程团队并没有将其白白排掉，而是奇思妙想般的将其引至了距离江面600多米高的桥面下方的横梁上，从而造就了这一巧夺天工般的视觉盛宴。网友看后不禁感叹道：幸好李白、杜甫、白居易没见到这里，不然考试又多了20多个填空题。